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财照 Channel， 我是阿财。那今天这期影片呢，是前一阵我们特斯拉终于发布他们的 Tesla Semi Truck。那阿财要给大家做一些简单的介绍，这台怪兽级别，全世界第一台电动的8级别的超重量型的卡车。那这一期的看点呢，分成3大部分。第一个呢，是我们 Tesla Semi Truck 的一个规格的浏览，阿财快速帮大家介绍一下它的规格。然后呢，再来就是发布会的精彩看点，这台 Semi Truck 呢，究竟有哪些值得大家关注的地方？另外一个呢，就是阿财呢找了一些数据，包含了美国呢，到底 Semi Truck 这种重型级别的卡车有哪些玩家？再来呢，它大概销量又怎么样呢？那另外一个呢，就是阿财会比较一下特斯拉这台电动的重型卡车呢，跟一般烧柴油的卡车呢，它们之间的一些对比啊。阿财找了一些数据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最后一部分呢，阿财会讲到Tesla Semi 到底对整个特斯拉或者是整个卡车界呢，会有什么样的贡献，或做出什么样的改变。所以如果你喜欢这期影片，一定要怎么样看到最后。那我们开始吧。首先在介绍这个特斯拉 Semi Truck 之前呢，要先给大家介绍一下美国呢这种重型皮卡呢，它有做一个分级。重型皮卡的分级呢，主要是以重量来做一个区分。可以看到啊，它可以分成 Class 1到 Class A 8个等级。那特斯拉这个 Semi Truck 呢，在这边它就是呢 Class A 呢，就是最重的一个卡车。那具体呢，特斯拉这台卡车它的净重量，就是没有载货物的重量是多少？这个目前在官网上我们有看到重量。那我们看一下呢，我们从这个特斯拉这台非常漂亮的这个纯白色，当然还有其他颜色啊，我们自己去漆颜色烤漆就可以了。非常漂亮的这个 Semi Truck 的这个外观来看的话，真的是科技感十足。那等一下阿财会讲到说，为什么它这个特斯拉这台 Semi Truck 呢，好像跟一般在路面上看到那种卡车呢，有一点点不太一样。首先这台 Semi Truck 呢，它的这个续航力啊，高达500英里，大概就是800公里啊，非常可怕的一个这个续航力，而且是在呢装满货物呢，就是 82K 磅的情况底下呢，可以续航500英里，就是800公里。而且呢，每一个 mile 每个英里呢所消耗的这个 energy 呢是小于2K 千瓦时。重点是在装满82000磅的这个货物的情况底下，0到60迈只需要20秒的时间啊，是非常非常惊人的。那我们从这个驾驶座可以看到啊，跟普通的卡车呢有一些不同的地方。通常呢，我们普通的卡车呢，驾驶座呢，不管是台湾的左驾，或者是说像日本是右驾等等的这种情况来看的话，那通常驾驶就是在一边嘛。可是呢，这时候呢，为了我们驾驶人员的安全有更好的视线，所以特斯拉呢把驾驶摆在正中央的位置上，然后配备2个超大的萤幕，然后可以让驾驶员呢去良好的操作。除此之外呢，这个 Semi Truck 它充一次电可以行驶刚刚讲的500英里之外，那使用特斯拉最新的 V4 的超充站的话，只需要30分钟就可以充到 70% 的这个充电量，所以呢也是非常非常惊人的。再来呢，这边有大概讲一下规格啦。那这次的 Semi Truck 呢，它有2个这个不同的车型，一个是300英里的续航力，一个是500英里的续航力。那这一台 Tesla Semi 呢，配备了就是跟我们 Model S Plaid 就是特斯拉那台跑车一样，有3个独立的电机，扭力跟马力啊是非常惊人的。等一下才会给大家看数据哈。然后呢，他估计啊，3年内呢，能够帮这些卡车公司呢省下了高达20万美元的这种燃料的这个费用。也就是说呢，我们知道用电呢是比烧柴油来的省钱的。好，简单讲一下这个规格之后呢，我们就来讲一下这次发布会上面的一些精彩看点。首先呢，很多人会说，特斯拉这台 Semi Truck 它到底它的马达、它的电机有没有足够的安全？因为我们知道啊，这种怪兽级别这么重量大的这种卡车，引擎啊，或者是它的这个动力系统一定要足够耐用，而且呢要经过各种测试。因为我们知道这种卡车司机呢是长途跋涉，并且呢会在一些极端的气候，比如说下雪啊，比如说不炎热的地方，所以它这个电机呢是经过怎么样的处理呢？这里面这个 Semi Truck 的负责人就给大家说，特斯拉这个 Semi Truck 的动力系统呢已经行驶了超过511亿英里这么长时间的一个距离了，并且还有经过非常多 hardcore 的 testing， 不管是在这个发动机上面浇水啊，然后平衡的测试啊，长途的跋涉，还有这个电机耐久度的测试等等之类的稳定性测试，它都做了非常多的测试。而且老马还说啊，他们呢在这个 Tesla Semi Truck 呢是7×24小时，也就是1周让它不断的跑，不断去超这台车子，简直超爆，就是要看它的耐用度、耐久度还有耐操的能力到底有没有符合呢？它的要求。并且最精彩的地方是在于他们的续航力测试啊，是真的真枪实弹，把货物给它塞满满啊，然后呢，让我们这个驾驶员呢，从加州北边的 Fremont 工厂直接开到加州南边的 San Diego 啊，一路上不停歇的狂开，看它是不是真的能够行驶500英里这么长的一个里程。所以说这个测试啊，真的是非常 hardcore 啊，而且呢是非常的真实。你看全程录下来，老马说如果需要，他可以把这整个片段呢都放上去
去给大家看啊，就整个行驶的路上的片段都给大家去做一个参考。这台 Semi Trunk 还搭配了 Autopilot， 所以可以大大减轻驾驶员在驾驶这个长途跋涉的时候的一个负担。而刚刚有提到这个 Semi Trunk 它只需要充30分钟就可以达到70% 的一个电池的容量，那就要多亏他们最新发表的 V4 超充站。那老马说在明年呢会开始大量部署这个 V4 的超充站，而这个 V4 超充站呢，它支援1000伏特的电压，这是非常大的一个电压去做一个快速的充电。而且呢，这个超充站呢，它呢支援呢1 megawatt， 也就是呢100万瓦的充电功率，所以说呢是目前 V3 超充站的4倍之多。我们知道，如果要给这么大的电压、这么大的功率在充电的情况底下的话，那电缆必须要经过非常高的设计。所以看到它下面他们使用这个叫做静默式的一个冷却的一个电缆系统，可以看到这张图表。因为我们知道给这么大电压情况底下，在充电的过程中一定会产生很多的热，所以冷却是非常重要的。那除此之外呢，我们知道超充站的技术有一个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我猜这一次的超充站呢里面有用，应该是属于第3类半导体的范畴，可能在这个超充站里面呢有加入第3类半导体。那阿财之前有访问过阳明交大学国际半导体学院的老师呢，那他呢有跟大家介绍第3类半导体是如何应用在超充领域之中的，所以有兴趣的可以点右上角的影片去看一下，非常的精彩，绝对是够硬核的，把这个第3类半导体的知识给大家做个良好的科普。那从这个电缆的构造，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是 V3 的这个电缆，下面是 V4 的电缆，确实有很大程度的一个区别的改善。可以看到这个电缆呢就埋在这个他们沉浸式的这个冷却系统之中啊，所以非常非常的精彩。除此之外，在动力的部分呢，也是大家最关心的马达电机的部分啊。这次呢，我刚刚有提到，它这次使用的这个电机啊，是跟我们 Model S Plaid 的那个超跑是一样的，它是3马达的这个电机。而这一次呢，为什么要使用这个电机呢？其中一个呢是用来普通行驶的时候使用的，另外2个呢就是在加速，还有呢是在他们在爬坡的时候可以提供一个支援的。所以这个功率呢是一般柴油卡车的3倍之多，所以说呢是非常强大的一个动力系统。那光讲这些，其实大家还是比较抽象。我相信非常多的新闻媒体啊，也都讲到这边，所以阿财找了一些数据呢，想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阿财引用 Tesla Car World 他们在 YouTube 里面整理一个影片，介绍了 Tesla Semi Trunk 跟目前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厂商，也是我们这种重型卡车的一个制造商 Mack 他们的卡车的一个对比。可以看到呢，在我们的马力的部分呢，他们估算 Tesla 这个马力呢，大概是900 HP 900的马力。那他们这一款 Mack 呢，也是被称为陆地上的怪兽的这台卡车呢，它的马力呢有2个款式，一个是 MP7， 一个是 MP8。那 MP8 呢是505马力的部分，然后再来是大家非常关心的扭力的部分。所谓扭力呢，很重要，就是在我们爬坡还有在拉货物的时候，这个扭力越大呢是越强的。他们估算呢 Tesla 的这一个 Semi Trunk 的扭力大概是1600，这个 Mack 呢它的扭力大概是1260到1560，或者是说呢1860的这个扭力。 Tesla 整体来讲呢，马力确实是比普通的卡车来的强，但是扭力的部分呢不相上下。那马力强呢，也就是它加速就可以很快。所以说为什么特斯拉呢，它这一台重型的这个卡车呢，它加速会比普通传统的卡车来的快。那除了马力强之外呢，阿才刚好提到啊， Tesla 这台 Semi Trunk 它的整体设计有点类似流线型的构造，所以他们就讲说这个有利于风阻，也就是说呢，在我们高速行驶的时候呢，风阻就会比较低。那可以看到 Tesla 这台 Semi 它的风阻现在只有 0.36， 那这个 0.36 的对比一般的卡车呢，基本上是砍半的风阻，所以他们在这个整个车身的设计上呢，是有经过巧妙的设计的。那这边发表会也可以看到，得益于他们的强大的马力还有扭力的情况底下，在爬坡上面的表现是非常良好的。那这边他有提到说啊，因为我们知道卡车这种重量这么重的物体呢，它在下坡或者是刹车的时候，需要非常大的制动去把它给停止下来，因为我们知道重量越重呢，它的惯性就越大，它的动能也就越大，所以说要把它停下来，就需要非常好的一个刹车系统。所以他们在这个刹车的制动的系统呢，他们有经过优化。那这个优化呢，就是避免说刹车失灵的时候，又刚好在下坡的情况底下的时候，会造成很大的安全性的问题。所以说他们在这个里面呢，下了不少的苦功，不管是在爬上坡、爬下坡，或者是在续航的部分，还有在他们的这个扭力、马力的部分，真的可以看到Elon Musk 还有特斯拉的团队呢，他们真的下了非常多的功夫。那讲这么多特斯拉 Semi Trunk 的优势，还有讲这么多它的好，那我们看看说，目前这些重型卡车啊，这 Class A 的这种重型卡车，目前主流的在美国市场的玩家有哪些？那这张图表呢，就可以看到，目前主流有6个厂商啊，是目前在这种重型卡车销售上面呢是主流玩家。那我们看销量的部分的话，我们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蓝色这个柱状图呢，是我们 Freightliner 他们这家公司呢所生产的卡车，也是
目前销售基本上都是常年保持冠军的一家企业。大概2020年他们卖出了7万台这种重型卡车，2019年呢是卖出了10万台。也就是说呢，如果我们把这个卡车的这个数据加总一下，大概每年会卖出20万台在美国的销量。所以说，如果特斯拉能够抢占10% 的份额的话，所以每年可能可以卖出2万台这种 Semi Truck。当然，这还要取决于后续呢，不管是各个企业啊，他们在采购上面，或者是货运公司在采购上面，他们呢经过一些测试之后才会大规模的部署。而且还有个重点就是超充站的数量一定要够多，因为我们这种柴油车啊，他们在加油上面是非常方便的，加油站呢分布的点呢也是非常的多的。那超充站呢一定要分布够多，这些厂商货运公司才愿意呢去投入去买这种我们所谓的 Semi Truck。那我们刚刚有提到 Semi Truck 呢，大概可以在3年的时间帮助我们的这个货运公司呢省下20万左右的这种所谓的燃油的费用，那也就是每年大概是6-7万美元。那一台 Semi Truck 或者是这种一般的卡车呢，大概是多少钱？那因为这台 Semi Truck 的真实的价格阿财也不知道，那有知道的小伙伴呢可以下面补充一下。那一样 Tesla Car World 他们有做一个简单的分析，大概呢是介于10万到20万之间300 mile 的是15万，那500的是18万美金。那一般的这种 Trunk 呢，烧柴油的车呢，大概也是10万到20万之间的这个等级。所以说，如果每年能省下个5-6万美金的话，2年就回本嘛这台车子。那具体这个数据呢是特斯拉他们官网提供的。那阿财也不是这种大卡车的司机，也不是从事这个行业的，所以欢迎这个行业的人士呢补充一下说，你们一年啊这种长途跋涉大概会耗掉多少的油钱？那我相信之后呢，在这个 Tesla Semi 交付的时候呢，会有非常多的数据来给大家做个支持。而且特斯拉有讲到一件重点，就是说他们呢也会优先呢使用这个 Semi Truck 来提供他们在特斯拉每个超级工厂里面货物运输啊，或者是说呢他们这些零件的运输使用。也就是说呢，自己先用用看，透过这样子呢，他们可以第一手得到所谓司机给特斯拉的反馈，开起来到底有哪些缺点，我们可以改进。那下一代 Semi 是不是就可以有很好的这个进步？好了，那我们讲完了这么多特斯拉 Semi 的一些优点，比较一些数据之后呢，我们看到说特斯拉 Semi 的贡献有哪些？首先呢，如果我们单就特斯拉 Semi 它量产之后能给特斯拉带来多少的 earning 来看的话，如果我们简单来算的话，以2020年呢，美国卖出8级别的卡车呢，总共大约是20万辆的这个数量来讲，那如果说呢，特斯拉呢能够占到10%到20%的市场份额在未来大约2万台到4万台每年，那贡献的营收，如果我们直接看价格来看的话，特斯拉 Semi 的它的价格大约是落在15万或18万，但是因为呢它是电动的卡车，所以它有一些这个优惠，政府会给一些补助，所以价钱落在11万到14万之间。但是特斯拉本身呢，它的营收的贡献呢，大概可以落在20亿到50亿每年。可是如果我们看这个数字，其实如果大家对特斯拉的财报有研究的话，就会知道这个数字是非常少的。因为特斯拉光是今年 Q3 呢，它的营收呢就有几百亿，然后去年2021年整年的营收呢就达到500多亿美元，所以这个呢甚至是1/10还不到，而且未来特斯拉的这个营收会越来越高，所以特斯拉 Semi 呢似乎感觉上好像不怎么样。但是呢，如果我们放眼全世界这种重型卡车呢，它的销量有多少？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图表，可以看到呢，以2021年来讲的话，全世界卖出的重型卡车大约是190万辆，然后2020年是170万辆，2019年是230万辆。但这个里指的这个 Heavy Duty 的 Trunk 呢，它的级别呢不是只有 Class A 的最高级别，它的级别呢有好几种级别。所以说这里阿财没有详细查到 Class A 呢在全世界的总销量大概是多少。不过 Heavy Duty 呢，它包含了 Class 7跟 Class A 两种。如果特斯拉有能力制造最高级别的 Semi 的 Trunk 的话，那它要做比较低级别的卡车也是绝对没有问题的，只是说未来的产能能不能跟上才是最大的问题。所以如果说放眼全世界来看的话，那特斯拉在 Trunk 这个市场，如果 Semi 打出一记好彩头的话，那之后呢可以做很多有关卡车相关的这个布局，那带来的营收就会非常的可观。那如果我们借由这份报告呢来看一下全球这种 Heavy Trunk 它的整个市场来看的话，那这里呢是指的 Class 5到 Class A 这几个款式。那如果我们直接看的话，2021年呢全球的这个重型卡车的市场大约是1900亿美元，那到2022年呢大约是2064亿美元。那如果说呢以这个增长率来看的话，是每年8.6%的增长，所以呢卡车市场在未来的需求可能还是会稳定的增长之中。所以我们可以期待呢这个特斯拉它在这个卡车界的整个布局，如果说未来呢真的产能也跟上之后呢，它可以卖非常多这种重型的卡车，而这种
重型的卡车呢，它本身的定价也比较高，但是我们现在还不知道它的这个究竟成本是占了多少。不过呢，我们可以期待一下，以后特斯拉呢可能会整个流水线的布局，从呢家用车到呢货运车，这个布局可以说是非常的庞大的。好，这期影片就到那边结束了。如果各位呢对 Tesla Semi 呢有什么样的资讯想要提供呢，或者是呢你本身呢对这种大卡车行业呢有一些见解呢，也欢迎在留言区给大家做一个科普的介绍。那如果你喜欢这期影片，记得一定要怎么样按赞、订阅加分享，留言说说你的看法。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拜拜。